餐厅菜品没有，今天客人够多。那个，真随便点啊？随便点。这参汤，两份儿，他吃不了。哎，哎，这龙虾来一个。哎，这螃蟹来一个。挺好喝。等一下。学了不少啊，吃饭还发朋友圈，这毛病可不好。完事没？哎，高兴，你要不要吃点青菜啊？我不吃了，你们吃吧，我结账就行。账？哎，明天继续啊。真的假的？听不见，我问你进展如何？那个袁师傅，再给我们来十个韭菜，十个金针菇，再来一个大茄子，没问题。哎，谢谢啊，姐，你放心啊，我已经在做了，做好了之后我会告诉你的啊。我先挂了，这也太乱了，听不见。你是正在做还是正在玩啊？喂，高兴。你不记下来了吗？全都记好了，放心吧。参考了25家最赚钱的餐厅，这里面是部门构架的设计方案，有2种啊。哎，狗屁啊，一会儿不准你再吃饼了吧？啊，我不吃了，你们吃，我看着我就幸福。哎，我都快撑死了，我跟你讲啊，但是撸串还是很幸福的。
可以让我这个思维啊更加快速更加敏捷。怪不得费了这么大的力气，山之屋的营业额反而下降了。要是按这种说法的话，其实山之屋营业额并没有下降。没错，反而是提升了，下降的只有之前高董事长买过单的那一部分。其实高叔叔的做法也能理解，毕竟人情和发展两难嘛。现在高兴知道这件事情，心里肯定很难受。我觉得吧，他知道了对他来说并不一定是一件坏事。哎，对了，紫云轩最近买下了山之屋附近所有的广告牌，准备做宣传的。我也听说了，这简直就是趁火打劫。山之屋自从歇业之后也没什么动静，不知道高兴到底有什么打算。是啊，那怎么办呢？东方奇，下班了吗？跟我去吃牛排。怎么了？高兴，别跟我提吃了好不好？尤其像牛排这种硬货。我前几天跟你在一起，我真的吃伤了，我缴械投降还不行吗？这样，你呀、啊，你等我休息几天，好不好？跟我辟谷两天，然后我再陪你再战江湖，好不好？行吧，等你好了，我带你去吃啊，内蒙古烤全羊，广东烧乳猪。咱我大香肠，好不好？停！不要再说了。不要再给我提吃了好吗？我挂了啊，再见。哎，那个何叔叔是不是吃素啊？你让他给我推荐几家素食餐厅好不好？哎，干嘛？我打电话怎么说呢？喂，高兴，山之屋为什么关门了？我作为股东，你是不是应该跟我解释一下？就这么说。Bixby， 准备出发吧。蓝牙已经开启了。刚从法国考察完餐厅回来，想不想听听新的理念？好啊好啊，正好今天晚上我没事情，要不然咱们一起去吃个饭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喂，我正准备给你打电话呢，你就给我打过来了。是这样的，我们这边新开了一家澳洲的牛排店，叫奥纳，非常的好吃，而且人排队特别多。我订的位置今天晚上7点钟，要不要一起去吃一下？吃牛排啊？对啊，今天晚上吃牛排，敢不敢去啊？我有什么不敢来的？你干嘛请我吃饭？我有钱，我乐意。我干嘛请你吃饭？你干嘛给我打电话呀？我钱多，我乐意。你不是说要请我吃饭吗？晚上见。喂，拒绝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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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啊，我也听说了，一直想去尝尝呢。今晚见。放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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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完了完了，这个怎么办呀？这也没什么事儿啊，好朋友嘛，一起吃个饭吧。对对对，好朋友一起吃个饭吧。来了。干嘛请我到这么高档的地方来吃饭？
这比紫云轩好多了吧？高兴。啊，轩君来了，坐。啊。啊，对，介绍一下啊，这位是陆氏集团的总经理陆迅君，这就是我跟你说过的杨小璐。啊，我听说过你，陆大小姐，我是杨小柔，你好。你好，杨小姐。啊，你好。我没想到高兴也邀请你一起过来，我本来以为就我和高兴两个人呢。啊，我也没想到，那我就不多待了，我就问个问题就走。哎，既然来了，就边吃边问吧。是啊，既然来了，就坐下来一起吃饭吧。我知道你，你就是继承山竹屋30%股份的女厨师。是。跟紫云轩谈的合作怎么样了？没什么可避讳的，这个在行业内已经不是秘密了。庄妮前段时间不是还宣传你和双胞胎厨师的厨艺交流吗？厨师跳槽我经常听说，但是股东跳槽我倒是第一次听说呀。嗯，这个鹅肝和牛排搭配的恰到好处。是啊，你看这个牛肉的食材就非常的与众不同，这也算是国内首屈一指的餐厅。我家冷库有一些不错的牛排，等到下回你去我家做客，我亲自下厨做给你吃，保证食材新鲜。哈，谢谢啊，杨小姐，一起来吧。啊，好。杨小姐觉得这个牛肉怎么样啊？啊，我，我不怎么太经常吃西菜。一个优秀的厨师应该对世界各地美食融会贯通，像这样一个上等的牛排，价值成本应该几百块。食材的昂贵对于烹饪厨师的要求非常高，作为厨师应该懂这些吧。奥娜的食材和成本虽然说非常的高，但是它盈利也非常可观，既然能把亚洲第一家餐厅开到这个城市来，那就说明他非常相信这个城市的消费水平。这个你总该了解吧？我是这么认为啊，能消费起牛排的人，也不代表他不能去消费我们这种接地气的餐厅。而我们本土家的餐厅啊，要的是精益求精，而不是改头换面。嗯，也有道理。但是我觉得本土菜系都是一些家常菜，太过平常，没有什么竞争力。前几天我去欧洲考察了几家不错的餐厅，等回头我把调查记录发给你。好啊，嗯，谢谢。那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做？有什么想法吗？这可是商业机密，当着外人面说不太好。你，好，
那我去一下洗手间。杨小姐，高兴态度不太好，你没太在意啊？啊，只是你也应该站在他的立场为他想一下，以你现在的身份确实是有些尴尬。我只是不再担任山之屋的任何职务，但我还是山之屋的股东，我有权利参与决定他的去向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这人说话一向比较直接，听高雅说你应该刚入行不久吧，所以有些事情处理得不恰当，造成不良的影响，我也能理解。如果你不想为山之屋付出，请你也不要毁了它。我，你看高行都成成什么样子了，请你不要再给他添任务了。陆小姐，我这么做有我的原因。我不管你有任何原因。还有，作为一名优秀厨师，你起码应该有国际化眼光和高水平品鉴力，你现在还不及格，所以我劝你不要沽名钓誉。其实呢，我今天对你说这番话，我也是为了你好，你好好想一想。我吃饱了。作为山之屋的股东，我就想问你，山之屋为什么停业了？停业之后你打算怎么办？股东，你不说把这事都给忘了。孙云轩的厨房怎么样？是不是比山之屋的好？你这么问我为什么把山之屋给停业了，不就想看个笑话吗？幼稚。我就幼稚啊，用人不善，养虎为患。都过了这么久了，你还是犹豫不决，你到底在想什么？姐，你别生气啊。哎，那个董事会议不是已经通过了你转正为董事长的议案吗？咱分子料理计划就别这么着急实施了，行不行？那方山今年靠什么主打市场宣传？怎么完成业绩增长？现在只有分子料理计划是最快最有效的。可是啊，这猛药的副作用也大。姐，你是不是最……我跟你说了，我找心里。找我干什么呀？高兴你真的在这儿？你来的正好，我正要找你。山之屋分子料理不能再等了，我等不了了。你放心吧，我盯着呢。山之屋整改一定会非常出色。你好好的盯着他，你看他不紧不慢的样子。哎，对了，我过来是给你这个，看一下。新时代评选启动仪式。美食协会主办的全国性餐厅评选活动，听沈一如说，这个新时代集合了业内最有权威的专业人士和机构，从大众投票再到专业人士点评，最终选取全国最权威的餐饮名店，以此来树立风向标。这个活动目前的市场关注度很高啊，很多餐厅都跃跃欲试，这份请柬。我好不容易才让沈会长给我留下一个报名名额，所以高兴。嗯，你要去报名。我去啊。嗯，山之屋整改之后会有一段开业效应，如果再加上新时代的评选效应，我相信山之屋会重新取得高度关注。怎么样，有没有信心挑战一下？别犹豫了，这是个好机会。行，那我去。姐，山之屋的事情我一定能搞定，你就别操心了。谢谢你，萱萱。又客气了。
叶总，您放心，我们紫韵轩最近势头正火，新餐厅的评选我们当然要争取。老板让我转告你，不是争取，是一定要拿下。如果今年拿不到新餐厅，你之前所做的努力也就都白费了。知道了。这次启动仪式，老板的意思是你带着韩梦和杨小柔一起亮相。太好了，咱们城市终于有属于自己的米其林餐厅评选了。没错，既提升了品质，又促进了良性竞争。嗯，不过庄咪为什么要让我们两个跟他一起去参加那个启动仪式啊？那是因为他想让在场的人都认定我们和他是一个团队的。啊，他就是要给我们两个彻底关上紫韵轩的标签。没这么简单，还有方山叛徒、山猪叛徒的标签。他就是想让高雅和高兴下不来台。嗯，感觉所有人的眼神都能把我杀死了。那咱们也得去。既然决定了做无间道，咱们就要做好被别人戳脊梁骨的准备。等我演完这出《潜伏》重回山之屋的时候，就数着你高兴这个成天喊我叛徒的家伙。怎么了？没事。没想到报名的人还挺多的。这可是类米其林评价体系，你要好好的感谢人家选角帮我们报上去。我刚看见他了，在里面被人缠住了。我先去回洗手间。高总，你也报名了？山之屋都停业了，你们现在不是应该去筹集遣散费吗？新时代可不是一家快要倒闭的餐厅凑得起的热闹哈。一家金牌的餐厅总是在风风雨雨、大风大浪中成长的，遇到一点小小的挫折就要遣散，庄总年纪不小，想法却很幼稚嘛。我去趟洗手间。叛徒，幼稚。我就幼稚了，怎么了？当了叛徒之后，这打扮风格也变了。别找我。既然都是叛徒了，干嘛还要担心山之屋的事情？我想看你出洋相，可以了吧？好，你放心，我是绝对不会在叛徒的面前出任何洋相。一口一个叛徒，担心将来后悔。山之屋也报名了。也报了。他们还真敢干，这个高兴还真是不容小觑啊。山之屋毕竟是老字号，听说他们现在关门正是因为他们下决心要整改，你得抓紧想办法了。改了我也不看好，除非连根拔起从头再来。你也别太轻敌了，瘦死的骆驼比马大。您放心吧，韩木跟杨小柔都已经被我挖过来了，他们姐弟俩现在失去了最得力的助手，想要翻身怕是很难。庄妮，我可提醒你，一定要在他们整改成功之前下手，压价收购。老板的意思你明白的，这可是你活成人样的一个机会。
都动动脑子，老板可不养闲人。掉地上了，脏的。刚掉下去，能有多脏啊？拿着吧。去。池丢了，你怎么不把人丢了呢？让车我送你。不用了。你家离这里有20公里，你想把车推回去？不用了，我打车回去。打车？现在这边有5个会议，从哪能看到一辆车？你看看。走了，我送你了。好吧，但是路上谁也别跟谁说话。那要是说了呢？谁说话谁就是小狗。养小狗，吃什么口味？我不，草莓的。2个草莓。好的。你没有。
你跟老韩在干什么？关你什么事啊？不告诉我。为什么要告诉我？那就是有事情了。行，你可以不告诉我，但是我要警告你一件事情，千万不要喜欢他。我喜欢谁，关你什么事啊？跟我姐有关系啊？不过说起我姐来，要不要听听山之屋的事情？我现在是大家眼里山之屋的叛徒，你干嘛跟我聊山之屋啊？我就是想看看你会不会背叛我？我姐要把山猪变成分子料理餐厅。分子料理计划？我姐想利用这个金子的招牌，把山猪变成一个分子料理餐厅。但是我一直没有同意，因为我还没有想到更好的办法。我停业不是为了放弃，是为了赢取更多的时间。干嘛现在才告诉我？那是因为之前还不是时候。如果没有成熟的想法，我反驳不了我姐，也说服不了投资人。投资人？投资人就是陆大小姐，她在山猪最困难的时候注资了，我很感谢她。以后有时间我再慢慢给你讲。冰淇淋真好吃、啊、你知道我最喜欢在吃饭的时候干嘛吗？天晚。哎，你这个人怎么这么没情调啊？我最喜欢在吃饭的时候看喜剧电影。真有情调。因为啊，欢乐的场景会让食物变得更加好吃，就好像现在把你关到一个黑屋子里让你吃这个冰淇淋，你会觉得好吃吗？但是在这儿沐浴着温暖的阳光，然后周围有很多精致的小店，还有一群可爱的孩子在玩闹，就会让这个食物变得更加好吃。嗯，机器人的四季便当书中曾经说过，与其向光在食物的底片上彰显出一帧帧味觉的画面。美食如酒，在故事的发酵下酝酿成一道道记忆的痛。我想到了，我们要把山之屋做成一个让所有人去吃饭都能找到幸福感觉的地方。你想要打造的是吃饭的幸福感，还是你懂？谢谢你送我回来，也谢谢你给我灵感。从明天开始，我要好好的整改一下山之屋。嗯，
祝你成功。等一下，来，你电瓶车的电瓶，明天我会找人把你的电瓶车拖过来。拜拜。高兴，混蛋！为什么会对他毕恭毕敬呢？高雅，最近整个集团的各项工作开展的不错，这个劈腿门的负面影响好像也逐渐消失了。如果新山之屋能顺利开张，我们的集团整个精神面貌将会回到你父亲在的时候了。谢谢李董的支持。哎，一个年轻姑娘当了这么大的家也不容易。哎，韩总呢？韩总还回来吗？这段时间没有他帮你啊，你看整个人都憔悴了。你不要对他太苛刻，其实你们俩呀，还是李董，我和韩木没有什么，集团的事业才是第一位的。我理解。刘倩倩，为什么来我们这儿面试啊？我的资料都是海投的，就你们餐厅回复了。我就来了。哦，那你有什么技能？我没什么技能，服务员需要什么技能？那您对山之屋餐厅有什么了解吗？不了解啊，这需要了解吗？我最后一个问题，您来干嘛来了？我之前经历了三家餐饮公司，分别担任门店经理、餐饮总监和副总经理。啊，在上一家公司，我做到了 VP， 也就是副总裁。那您对工资有什么要求吗？2000块可以吧？哦，你是不是嫌多？多的话1500也可以啊。您之前都去过什么样的餐厅啊？下一位。说说你的优点。我的优点呢，就是长得还挺漂亮。算什么优点？那您对工资有什么要求吗？最起码每个月20000吧。恕我直言，您还没漂亮到那个程度。切，这个就算了吧。为什么？你看啊，
一共去过七家餐厅，七家餐厅全部倒闭了，这人不吉利啊。大白啊，别生气了啊，知道你委屈，可咱们经理不得以咱们超市利益为重啊，是不是？不是，他以超市利益为重，我也是以超市利益为重啊。客人的孩子在卖场里把没有结账的零食撕开就吃，我上去阻止他，我有错吗？凭什么我赔礼道歉呀？哎，那客人不看到你推搡人家孩子，吓到人家孩子了吗？不是，哎，监控里拍的清清楚楚的，我根本就没有碰到他们家孩子，我离他那么远，怎么可能呢？行了，大白，忍一忍嘛。谁让客户是咱们上帝呢？少！我不信我还能被窦娥了。我就不赔礼道歉，凭什么呀？我也是有尊严的，我要公平公道。喂，你的事情我基本已经听明白了。哦，能把屏幕？请把摸字去掉，你是在侮辱我的专业性。那我就全靠你了。放心，来，把这个咨询合同签了，然后把费用交一下。不是，还要钱呀？就是，谁工作不要钱啊？你工作不要钱，你工作要不要钱？你早把那熊孩子他妈从超市扔出去了，对不对？你找我干啥呀？多少钱啊？1000块。这么贵？这已经是全事务所最低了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我给你打了一个最低的折，没有质疑。靠你了啊。So young.